老早就听说有一个地方叫元大都遗址，感觉着挺神秘的，所以今天来看一看。到了这儿之后呢，一看，原来满不是那么回事儿。这块儿呢，变成了一个叫海棠花溪的一个植物园儿，就是一个小公园吧。一点都没有这个元大都遗址的那种痕迹。后来经过打听和了解，才知道这个地方以前就是元大都遗址，是真正的遗址，而且它那个遗址那个很多遗迹都已经没有了。那么取而代之的呢，就是在这边开创了一些街心花园，沿着护城河，沿着路边创办了一些植物园吧。这里边种了很多植物，很多的树，还有这些各种引进的这些树木和花草。这个海棠花溪在元大都遗址这个位置上建立的这个公园，名字呢，顾名思义，就是说它里边种了很多的这种海棠花吧。海棠树有引进过来的，也有本地的，还有一些外省市，引过来的一些品种。这个海棠花溪街心公园呢，好像有时候还举行一些主题式的游园活动，也会吸引大量的一些市民来这边聚集游玩。观光、休闲什么的。远处有一些音乐已经悠悠地飘过来了。刚才听到的音乐呢，是由公园里的一些业余音乐爱好者们演奏的。这些人呢，通常都是一些退休的老人们，还有就是一些纯粹的爱好者，一起自发的组成了一些小的团队。他们一般呢，都会在各个公园比较大一点的、比较空旷的一些地方，不太扰民的这种场合下，去自发的去演奏一些乐曲。在不扰民、不影响大家正常生活的基础上，去演奏一些乐曲也好，或者说是表演也好，除了周围的观众。周围的居民能够欣赏欣赏之外呢，对他们自己也是一种陶冶，也是一种放松。当然，尤其是对于他们这些退休的人员来讲，更是一种精神上的寄托。人嘛，本身就是一种群居动物，而且呢，总是要有一些事情要做，尤其是一些退休以后的人。感觉自己被社会抛弃了，从而更容易变得孤独，变得沉默。所以呢，一定要，用自己的方式重新融入到社会。只有这样呢，才能使自己的这个心胸、状态、心情更加积极向上。
这样的话，对于自己，对于家人，都是一种积极向上的状态。眼前所有的歌曲都是他们在演奏，这就是那一对小小的演奏团体，三五个人，六七条枪，装备很简单很简陋，这个音箱都是拿着小车拉过来的，也没个凳子坐，大家都站着这么演奏，说白了就是一种精神，一种状态。其实每一个人都应该找到自己的那种状态，那种积极的这种向上的状态，不管是什么人，什么阶层的人，都不应该轻易的沉沦，是不是？尤其是当遇到困难的时候，那么这种精神就显得更加珍贵，也更加的必要了。说起来，这个元大都遗址公园的范围是比较广的，它的西城墙呢是在海淀区学院南路，南边呢从明光桥起，过蓟门桥，途经黄亭子到西土城，它的北城墙西边呢从西土城起，转过弯来呢，往东依次是牡丹园、建德门桥、北土城、安贞门、惠新西街南口，直到芍药居桥。而东边呢，已经没有墙了，只有护城河了。所以它这个面积还是相当相当的大的，虽然现在看不到它的一点遗址的痕迹，但是曾经的面积确实很大。我边上这个呢，就是护城河了。在河边走一走，看一看。因为今天呢不是周末，是工作日时间，所以人相对比较少一些。这前面有一个桥洞子，
这个桥洞子可以穿过去，可以通行，但是这个顶儿非常的矮，可以说是将将的能过人。这个公园向东，也就是正前方，再往前走的这个方向呢，是有一个叫安贞医院，就附近比较知名的一个机构吧，安贞医院。我身后的那个方向，往北走是奥林匹克公园，也就是奥运村的方向。这个遗址呢，它位于北四环附近。算是在四环以内，没有出四环。现在因为季节的原因，很多植物还没有完全的盛开。目前呢，主要是这些黄色的迎春花，它们每年都是第一波开放、复苏的一些植物。这个公园里的植物，感觉上吧，隐约的觉得，好多都是，怎么说呢，就是人工搭建的这种痕迹特别明显，彼此种植的井井有条，而且呢，比较疏稀，也不太茂密，各种植物显得很年轻，时间比较短。不是那种常年的经过多少年的生长的那种大的那种参天大树，所以这个公园给我的第一感觉就是没有时间的积淀，它真的很年轻，很年轻。等到六七月份的时候，这些树应该茂密盛开了，该开的花、该长的叶子应该全有了。那时候应该比较漂亮了，比较丰满了。但是那时候也是北京最热、最热的时候，让人无法接受、无法忍耐的那种酷热。所以那个时候出去游玩，对所有人都是一种巨大的考验和折磨。前边好像又出现了一对业余演奏小团体。听这个音乐的调子，好像是俄罗斯民歌，俄罗斯风格的。这些老人们，退了休的老人们，包括我的父辈，在他们的那个年代呢，因为特殊的国家和国际关系，导致他们这一代人对前苏联，也就是现在的俄罗斯，充满了无限的向往、友好和追忆。我记着我小的时候。到处都能感受到苏联对于中国的这种影响。
在各个方面吧，生活、文化、科技各方面的影响特别特别的深入，从而造就了他们这一代甚至于是两代人的不可磨灭的这种印象还有回忆。当然俄罗斯的文化底蕴呢一直是比较雄厚的，它在欧洲呢甚至于在全世界都有它的一席之地，这也是不可否认的。那么就让我们随着欢快的俄罗斯乐曲继续欣赏后边的美景吧。